喜欢詹姆斯出走料理的朋友，记得按赞、分享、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哦。哎，出发喽！每次来出走料理，搞得自己跟女汉子一样，不是溯溪啦，就是骑沙滩摩托车啦，再不然就是高空滑索啦。啊，上山下海搞死我了！这一次，我终于可以当个女孩儿了。我今天要好好的来泡汤。娟，我们今天包场，耶！我说张阿本啊，没想到带着你饱览台湾的山海风光啊，竟然让你有如此的抱怨。没关系，你的心声我听到了。这趟的桃园之旅啊，就让你好好体验啊这种舒服的时尚行程。先在饭店好好认识这舒压的美好时刻，等等啊，就带你去认识什么叫做啊假期的对立卡后啊假这对立后啦。难得这么标准，是的，假在对立后要吃什么？我跟你说，放眼看去啊，这边，你可以辨别出来这里面有什么东西。我根本看不出来，这是虾米对蛙后。我跟你说，吃姜好不好？好啊。我们今天姜不一样，你做泰国料理对不对？对。南姜有没有听过？有。长什么样？不知道。这一序里面就有南姜。真假？对，还有一个叫香水柠檬。哦，香水柠檬就不难吧？对，这个我知道。好，那你过来，这边过来。这是什么？这是它吗？它就它了，现在我们那边。所以我告诉你，很多时候啊，我们以为自己看到很多东西都懂。我跟你讲，厨师有时候也不懂。其实不瞒你说，南姜我也不知道长什么样。我看过姜，但是我没有看过南姜长。哦，对不对？假在对立后，大哥在那边，大哥，大哥，立后这么早了哈。我想请教一下，那个我们在找那个香水柠檬跟南姜，香水柠檬跟南姜，在这边就是啊，你看，看，香水柠檬不是黄色，没有错，它后面成熟变黄啊，那谁看得出来？说对不起，我这边郑重跟大家说对不起，谁会看得出来这是香水柠檬？也不能怪我吧。好了，对不对？原谅你。不是，不要动手动脚，干怕啊！这个要多久才会变成我们知道的香水呢？原则上这个从开花到结果要差不多5个月左右到6个月，才能完全变黄。你刚刚讲嘛，开花结果，这边已经结果了，对，怎么又开花？因为一般柠檬它有一个产季，它每年有几个季会开花要结果嘛。可是这种香水柠檬它有特殊点，它1年4季会开花，它就是不断开花不断结果。对，那这个经济效益好像比较高了。但事实上来讲的话，它的结果率没有一般柠檬那么高。哦，等于是分批给啦。柠檬是一次大批给嘛，这次没有，它就是1年4季没有产季，但是产量没那么高。这什么味道？味道哈，我来剪一颗给你们看看味道。我刚看了，就那一颗啊。这个够大，还不够，这个大概差不多才7分熟而已。这样就剪掉了。来，没关系，就剪掉了。对，因为这个病虫害没有关系，但是它是天然的，没有农药的。你只要刮一下皮，味道蛮浓郁的，不一样。用手指刮一刮就可以了。我教你一个刮哈，来。我就看你戴手套怎么用手指刮，因为我们那里面有刺。哦，有刺的话，对，这上面都是刺哎。对，这个刺哈，这还算短的，再长一点，对，有时候比这还到这边老头的话，扯就更长。刺到的话会有点酸痛的感觉。刺到会有点酸，会酸痛多久？为什么不是我？这样刮一刮，我已经闻到味道了。有，我在这边都可以闻到哎。所以香水柠檬就是因为它独特的这个香气，对，没错，香水，对，水都喷出来了，对。这个水还不够多，那等到再半个礼拜再来采的话，它里面水就蛮多的，然后变黄水会更多。它的不注意。对，因为现在还没完全，这个叫7分熟而已啊。也是会酸的。对啊。这种精神都来嘞。它的皮你吃看看，它皮哈不会像柠檬这样苦涩到这样子。带一点有点那个，对，皮它有点清甜味，脆脆的哎。对，现在吃。神干，但它比没有想象中的那个
苦味。对，微微还是有，可以让我理解一件事情吗？我来淋腾地的化修，拿那个泵挡是怎样？神经酸的。真的，我跟你讲，酸这件事情真的可怕。我看电视，我看人家吃酸的，我会跟着怎么着？对，真的是这样。其实啊，香水柠檬是柠檬跟柑橘类水果的配种，长长的椭圆形是它的标志。而香水柠檬要完全成熟后才会变成黄色。现在果园里啊看不到黄柠檬，是因为一般会在9点5分熟变黄前就会采收，制成各式各样的加工品哦。这边有9点5分的吗？要找一下，应该会有。我到里面找一下，好不好？我们到里面找一下。大哥，刺到，好痛！来，这话来，有点酸麻哎。这个是我，这个刚结果以后，初期都是这种颜色，然后慢慢会变色。啊，这个头怎么样？它的尾巴，这个才刚差不多从开花到结果，有没有？注意看一下这个来。是不是有点结果了？哦，像这个尾巴它慢慢长大，所以它还是有这样子。对这颗，注意看下来。它应该可以哦。刺到对不对？痛不痛？看来摄影师看着。因为我们做这种柠檬哈，我们已经被刺习惯了。哦，你这有点会算厚的哦，也是薄的。对呀，我们已经刺习惯了。只要来田里采柠檬，我们回去最少做100-200个伤口，100-200个。对，你这个一点一点，这个就是吗？很多都是以前都留下来的啊，像这个就是因为你看到这边凹进去，哪边？有没有这个肉？这边。它就是柠檬刺进去，刺很深，挖不出来，还去开刀挖出来。你戴3层手套，但是我们为了工作来讲方便性，其实会影响到你的工作了，不是不行的。我要跟你讲哈，建议一下这一颗哈，水，这应该水蛮多的，对不对？这个剪哈，你一定要剪这边来。哈？为什么？顺便截枝。好残忍的截枝。不是，应该叫做有舍有得啦。会长新芽。来这边剪掉有一个作用。然后因为这个比较细啊，后面会不会变粗？变粗以后它会长新芽，对水果来讲的话有帮助。然后这颗来讲的话，我们要剪开来看哈。哇！它光是这样剪就觉得它的汁很多了。它里面那个肉有没有会比较饱满？会饱满。我真的好夸张吗？因为我不太能吃酸。还好，舒服。舒服。它先酸到后来欢丁。对，可是它第一个下去真的是酸。我是出了名的不耐酸呐，但看张北云老神在就知道啊，其实这香水柠檬的酸度不高，而且果皮啊还会散发出芬芳的香气，这就是香水柠檬的由来哦。张大哥除了香水柠檬，还种了一种啊会让人1秒就到东南亚的植物哦。这个是南姜。对。那现在熟了没？原则上我们种下去到4年以后到5年以后，它才有采收。这个最少要7年。4年之后，你只要看到你拔起来里面就是南姜。对。你是后来因为新住民多才开始种南姜，因为市场上需求。没有，其实我已经差不多快30年了。可是问题以前有人在吃南姜吗？有，不多吧？不多。可以拔给我看。我们来弄一点吧。来。我现在切哈。这个哈，你看它这一点那个味道比较不一样而已，这般香味道不一样，香的，不大一样味道。一点点的那个清香。你看一下哈，看里面的颜色不一样，看到？那个红红的就是。看这个，你看一下，它变久会变黄，这个味道比较特殊一点。所以南姜早期台湾就有在吃了。有，我一直以为南姜是东南亚人。对，没错，这也是从东南亚到台湾来的。早期台湾就有了。这个味道不一样，香气有嘞，哇，好东南亚哦。有，东南亚。我觉得我已经到了那个岛上面了。对啊，我跟你说，在现在啊，不能旅游的季节啊，你就眼睛闭起来，然后一闻，你就人的灵魂就可以飘到泰国或飘到东南亚。
看已经到了苏梅岛了。丹君，你来，你上次泰国那个嘞，你有去过吗？哦。萨瓦迪卡。讲泰文。对啊。好，就用它去买牛肉，做点泰国菜好了。先生，你们市场在哪里？到我家的旁边。太好了，先生，我们走啊，走。我来拿工具。我打算今天做一个凉拌的，因为我觉得最特别的地方是你刚刚南姜跟牛肉把它在一起腌，来一点点的盐巴，然后一点鱼露，一点点水，让这个肉可以把水吸进去。你这样抓，我都可以闻到那个南姜的香味。真的，就是泰国味道。牛肉用穿的，然后虾子也用穿的，然后再来调酱。哦，其实你的香水柠檬跟我看到还是不太一样。那你这个水多吗？我跟你讲哈，怎么调哈，你再摸摸看，不一样硬度。这个水比较多。哦，这个待会要挤的，帮我挤到里面。好。不会。其实它里面就有一个洞。对，都会这样吗？熟成就会这样，那应该压看到里面汁蛮多的，怎么样？汁出来了，看到？还是这样对不对？你刚从旁边插嘛，拿这样从中间插，然后转，用转的。就一个女生来说，也算是真的很贵气。好，这是2颗香水柠檬，然后我们把糖放进去，因为如果甜度不够哦，会太酸。然后鱼露千万不要忘记，这样才有泰式味道。因为我们有河粉，又有虾这些东西，我没有什么调味，所以如果没有味道的话，它是吃不到味道。怎么样？好香啊！那种酸甜这样子。有泰，呆。要把辣椒、香菜跟蒜头加进去。哦，更有。这样就可以。好，这样完成，看起来不错哦，很棒。用一些泰国元素啦，就这个是泰国菜嘛，也说不上来，对不对？来试试看。可以吗？哇，很爽，牛肉的南姜味很明显。而且牛肉酱好嫩。很可以。可以哦。刚刚一直在提的就是，很多人觉得说吃什么对身体好，我觉得营养均衡很重要。对，你说香水柠檬放了维他命 C，对不对？冬吃萝卜，夏吃姜，只是告诉大家什么东西也只要吃的均衡，找到对的东西吃哦，不见得只有补品，任何东西都是大补品。对，试试看啊。许多东南亚的辛香料啊，对于抗发炎和改善肠胃啊的问题是有一定的帮助。而南姜和香水柠檬拿来做料理，还有软化肉质的功能，让肉啊吃起来软嫩不柴。不妨多利用这些材料入菜。接下来这个夹在最利后的食材哦，很疗愈哦。大哥，你好，你好。哎，这是石莲花嘛？对啊。石莲花以前在市场上其实不多，对，现在好像蛮多都在种。我已经种了将近19。那在之前有人种吗？有。台湾差不多加起来5、6个人种。以前人口还没老年化的时候，吃的人非常少，而且人口比较老年化的时候，这是养生的一个东西。你看剥下来。对啊，超市的一盒一盒就这样卖，他直接这样吃。对，吃起来就没有甜的连，他直接吃就这样，最养生。酸的，对。你从哪边拔的？就这边这样一拔，因为拔要从下面拔上，拔完它就长，拔完就长。感觉像，不，没关系，它一碰就掉，一碰就掉了。对，要拔那个，然后掉那个这样。对，不会拔的哈。你现在一踩，等一下就跟着后面一直剪，因为你拔这个碰到这个就掉下来，它很脆。它很脆弱。对，一般老人家比较懂得养生的人，就会家里冰箱冰1、2盒啊。回去啊，像嘴巴破啦、火气大，他们就吃个几片。我看你这边网式对不对？那你这网式现在不用弄吗？因为现在是冬天跟秋天的话，像我们北部的话都没什么太阳，就要把它收起来。太阳晒多了就会很厚。
没有晒太阳，你看看这边就不一样了。这个新种的，这个吃起来口感就不一样，更好的，更没有那个这个皮好方便，手一扒就有。对啊，所以它这种就是说新种跟老的不一样，对，是水比较多。哦，对，有这么夸张？比较薄哦。对。怎么样？差很多吧？完全不同，水好多。对，很多餐厅就是拿这种去煮，这煮起来那个像人参的味道。真假的？真的吗？你闻闻看那个味道。那有人参哎，对，这个参的味道啊，好重哦。对不对？对啊，你这个拿去水里面煮，对不对？你拿来吃，就像我们那个我们客家咸菜那样。不是，比醋还要酸呢。真的哦。对，这种东西就很奇怪。我真是长智慧了哦。对啊。它这种你看它叶子掉下去就长，像这样，像叶子掉下去，你看它就长。这也太可爱了吧！对，它是落地生根啊，它就掉下去你的附近开始找它叶子只要掉下来，它就长，掉下来就开始长。沙漠里面掉下来没有水，它一样照长。它算是仙人掌科吗？对，它是用这个去供养它的水分。它掉在这边，然后但是这边有一片，因为这是掉下来那一片。对，它是母。那接下来它就会开始长，这边的水分就会跑到这边。对，吃它的养分，等于是骆驼的驼峰的意思，对不对？就先优比好这样子。对，我不知道它长成这样子，你也是第一次看到。我觉得这个就是种菜白吃或是园艺白吃非常适合种，会很有成就感。你现在是在说它吗？那不是他不是，你干嘛在挖洞给我跳？对啊，石莲花是不是跟你家阳台疗愈系的多肉植物很像啊？没错，它是属于多肉植物的一种。石莲花富含了膳食纤维、多种矿物质，还有维生素 B、C、胡萝卜素等营养啊。除了直接鲜食，怕吃酸的人也可以像大哥这样吃哦。这个对，石莲花，它打起来就是这么脆利。对，这种喝起来味道很好。它那个石莲花的那个酸味是闻得出来，还有蜂蜜香味。完全口感就不一样。我会喜欢喝这个。这种它的味道很特别。像他们都用团体订啊，像公司。好喝哎。对。这可以放多久？你家里冷藏1个礼拜，冷藏的话，它1个礼拜还是有颜色啊。到你1个礼拜它就开始变褐色。那就氧化了。对。吃这个对你好这件事情有很多。然后大自然的这个产物千变万化，找一个你自己觉得好的方式，对不对？石莲花在台湾被研究出具有保肝的功效啊，再加上它容易种植的特色，渐渐成为大家的新宠儿。还有研究指出哦，种植多肉植物能有减轻压力、稳定情绪的功用啊。我看这石莲花不止养生啊，也养心哦。说着有点饿了，是该吃点东西了。药膳锅是。有没有觉得画面怪怪的？有一地方很奇怪那个叫什么？这个叫虫草汤。对，一个虫草汤这样子很养生的东西，为什么老板会这么年轻？对啊，照理说你这个年纪应该不会做这样子，为什么你这么年轻会做这种？主要是推广就是我们药谱不概念，因为中药产业就是逐渐会没落嘛，到2代接下来之后，所以你是中药，家里是中药产业。对，我们家是中药房。对，那所以你从小就跟中药很熟吗？也算是。你会抓药吗？会，真的。比如说我今天家里想要吃药炖排骨，那你只要跑去跟中药行说我要做药炖排骨，你可以帮我配吗？他就帮你配给你。你要羊肉炉，他配给你；你要姜母鸭，他配给你。每个中药行都有每个中药行的配法，但并不是味道都一模一样，对不对？对。来试试看他的东西，你这个想法非常好，因为我真心觉得中药行已经跟我们脱节，对啊。你自己喜欢吗？觉得还不错，自己的配方很好吃的。药炖排骨嘛，对不对？是，煮汤很甜的。这个可以讲是台湾的霸就等类似嘛，对不对？我们现场也有啊，就是白胡椒跟黑胡椒的颗粒，然后给客人自己。但这个捣得很碎很粉吗？没办法。为什么会准备2种？是因为
为白胡椒我们要的是它的辣度，因为白胡椒它才会让我们味觉产生辣度。那黑胡椒的话是香气，所以我们都会建议这两个合在一起，有辣也有香，然后会增加。它补充说明的原因是你不知道的。没有，它是你的我的太太。哦，那补充就很理所当然啦，是，对不对？我完了，怎么样？还可以吧？这为什么要磨那么认真？因为我就想把它加好。舒爽。你要是一个好的药炖排骨，说真的，每个人都认为说它就是熬肉，你的肉还是要咬劲，跟肉骨茶一样。它的肉是有咬劲的。用什么锅？这个是虫草鲜金锅，对，我们用那个中药的北虫草，然后再配合上我们就是自己代工的安倍血精。你们这个虫草的汤对不对？汤可以一直加汤吗？可以啊，我们现场都可以续汤，都是原汤。大部分来我们这边的客人都是来喝汤的。哎呦，没有想到目前喝这个汤厉害。他说他要加鲜精是吧？全部倒进去哦。对，然后等它滚之后，你再喝又不一样。然后说冬虫夏草，对，就是北虫草。不是冬虫夏草又不是这个东西，北虫草就是北虫草。鲜度就出来了。对，更鲜了。对，你看，只要喝了这个鲜度，你就第一个反应就是会固肝的。哎呦，用鲜精采管哦，喝下去感觉肝都好了起来呢。32种药材啊，精心熬制出来的麻辣汤底，都是源自老板自家的中药传承啊。结合时下受欢迎的小火锅，兼具养生跟美味。哎呦，这一缸又是什么？这一缸子就是我们有一个汤是专门做人参十全汤的，那这个就是我们浸泡就是人参，然后不是酒吗？对，是酒。哦，你泡多久了？泡了7、40个，对，大概泡一个多月。1个多月，那个人参的味道非常足。哦，因为超级多。但我不能把人参加进去。可以啊，你说这个锅吗？对啊，可以啊，当然可以。哦，怎样？没这样试过哎，好好喝哦，真的，啊，舒服。然后要倒进去是吗？对。这样也好好喝哦。对啊，可以。中药材和食物啊，最好的媒介就是汤了。现代人啊，吃的种类越来越多了，但是当火锅汤底多了点养生的元素，就会让人吃起来比较安心又幸福啊。火锅菜盘里总少不了菇类，大溪山上种植的许多奇特的菇类哦。这就是我的菇寮，你的菇寮，对不对？这里面都是种那个永庆。所以我跟你说，这个现在其实不是现在，流行很长一段时间。对。哦，你进去看就知道，这边嘛啊。是啊，打开来看。你知道原来它长这样？这什么你知道？不知道学什么菇？跟我衣服好像哦。这个叫做猴头菇，有听过吧？啊，那是猴头菇？对，新鲜的猴头菇比较少见。它新鲜的时候是白的啊。是啊，你们外面看到其实都是干燥了嘛。对，但它哪里像猴头啊？其实真的看就是我们那个小猴子的头顶，然后它那个哪一个？这个地方。这长毛吧？那猴子那头，对，我有点激动。小猴子头顶是这样吗？哪一个？上面那个比较这个是不是？猴脑是不是？自己觉得像吗？如果真的要讲像的话，是这个比较像，因为它比较指平头的状态。平头。对，所以说它这个是算是小 baby 啊，还没有熟啊。这个猴头菇的菌放进去之后才变这样，对不对？它这个就是太空包。它刚冒出来长什么样？这样子，这个。这好像珊瑚哦。这个是小 baby。要以口感来讲哈，其实这个都还不能吃啊。你有看到它毛长毛短吗？像这个是属于短毛，刚刚第一颗那个是长毛。品种不同嘛？没有啦，品种相同，只是它的生长的时间不一样。不一样的话，口感就不同。那这个要长到家要多久？这个大概3天。
3就可以这么大。对，你把菌放进去之后，它就会长成这样。没有，就扣掉前面1个半月跑菌时间，跑菌1个半月，对，再冒个头出来，像这样子长成这样3天。哦，对，3天，其实时间还蛮算蛮。那为什么坊间我们买到的猴头菇都是干燥的？因为它不耐放。这个的话，它放到久的时候，它会整个黑掉。会像人家那种深褐色的那个颜色。那不就是像干燥的那种不一样颜色？干燥它会是有点淡黄、金黄。对。哦。像什么你知道？像你的衣服碰到墨水，白的变黑了，差不多这意思。啊。对。就看来就没什么食欲了。哦。而且它会有一股味道，很重很重的味道。你这边有吗？有臭掉的？没有啊，因为我们都会挑起来，但这边环控不挑起来，会整间都坏掉。我可以摘吗？可以啊，当然。那你觉得要摘哪一个好？那个最大的，比圈头还这个摘有什么技巧？是拔就好了吗？还是？对，可是它重点就是它后面的地头不要断头。你断头的话，所以要绕一绕抽出来。对，聪明，那个很聪明。我可以先来。好厉害哦！在那边搬菇，你就菇农。他很坚持哦，很扎实。我觉得我转到明天它都不会掉。我这样对吗？这样对了。可是为什么它不动呢？有办法在动啊，那个地头出来。往后抽，往后抽的。我这样对吗？对，超标准，要有这个路穴。所以我们有时候采到一些买一些菇还都有这个路穴。对。哎，它真是菇哎。对啊。菌类的味道。确定它不是珊瑚。哦，不对啊！差一点点。哦，要有耐心，你就一直绕，要有耐心。那这样还可以吗？就是它可以卖吗？可以卖啊，可以卖。只是我们可能事后要帮它挖鼻孔。什么叫挖鼻孔？就是把那个菌丝挖出来，是不是？对，压力好大哦。然后再绕再大一点，绕的慢一点，不用那么快。好，又断了。我不要踩了啦，好恐怖哦。断。本来都不紧张了，被你弄到我现在很紧张。真的很紧张啊。应该可以了啦。我就放心了，我放心了。你踩一个我看。我踩一个。来看一下，老板失败就很好笑。失败。搞了半天，第一个是我们蒙到的。对啊。你应该平常很少在踩吧？对啊，都员工在踩。你看是不是？果然是老板。所以你不会录取。好。对。没关系。我也不会，好不好？你除了猴头菇还有什么？我们还有一个新的品种，它叫紫云菇，紫色的云。在哪里有吗？在前面。来看一下紫云菇，看一下紫云菇，这有新品种。这又有什么？紫色的云，紫云菇。是你取的还是大家都叫？真的啦，这是最新的品种，是日本引进的。这个是 baby， 这个是快长大，这是熟了。哦，所以吃这个。对，50块1币大小。50块1币大小也太大了吧？可是我们是以最大的为主，像它这个有大小，对不对？就以它最大的就是代表它。那这过熟啦？你说50块只是超这样子。其实它也不是过熟，它如果真的到熟的话，是像我们手掌一样大。这个是？对。它其实也不是手掌大，它摊出来的。对不对？你有没有发现它是平了？它这个是圆弧形的，然后这边是波浪薄了嘛，口感不好了嘛。对，所以它的生长一开始是紫色，对，小 baby 的时候长成这样，这是最好的状态。对，这是最好的状态，这就是过老。这个怎么拔？这个用这2只手指头，然后抓住它的菇柄，这个要用力一点，左右转，然后拔出来。包括菇柄。对，菇柄。这边的菇柄。对。转，你这是摇吧？它刚是只摇啊，也是可以啦，左右摇转都可以。对，这个一定会断头，跟刚刚那个。那要先讲好啊，刚刚很沮丧，然后又断头，有阴影。对啊，只有阴影而已，就不敢回家了。对啊，
所以它的长是侧着长，它不是直的长哎。对，像这种的菇啊，你直的长不好看。为什么台湾的人种菇都不好吃啊？觉得气候有差。有差哦。对你像以我们木耳来说，它就不喜欢春暖气，所以长出来，即便让它一个很好的空间，完全模拟，可是它长得还是很漂亮。但日本种不出来菇，就刚刚猴头菇，日本种不出来。真的，所以这是我们台湾才能种得出来。所以猴头菇是哪里的品种？猴头菇它是宜兰七兰山上有的。真的哦。对。所以国外没有。国外比较少，所以像日本人来到我们台湾，就是会找这个猴头菇。他讲完之后，突然觉得有点抬头挺胸，也不知道为什么。所以台湾也是很棒的。那除了猴头菇，台湾还有什么？很多啊，我们台湾大概有300多种食用菇，只是我们一般常见的都是那几种。那为什么是因为投报率低吗？没有人种还是这样？不是，是因为客人不敢吃，不敢吃，怕中毒。对你比如说像这一只，食用的有什么关系？可是一般人谁知道什么可以吃，什么不能吃啊？可是你要推出去，客人会有熟悉，他才敢买啊。你像我这一只新品种，在北部你真的要推也很困难，因为大家看到这个颜色就跑了。怎么会有那种事？因为越鲜越有毒啊，大家印象不会啊，长大就不会啦。其实菇最好吃的赏味料理就是煮的时间是3分钟。有这种事？真的，丢下去3分钟滚一下就可以吃。所以待会我们可以吃到3分钟。可以，多糖体跟氨基酸就是在那个时候是最丰富的，所以你煮太久，反而就是它所有的味道都变了。哦，对你以猴头菇来说，你煮到15分钟，它就是烂成一滩泥了。你应该跟我一样吧？他刚讲的没有仔细在听，对不对？对不对？我们听的就是3分钟而已嘛，对不对？刚刚那3分钟那边就断掉了。来，我们上桌。因为他说3分钟，大家已经先煮好了，所以我们先吃它，吃完之后再回来这边煮3分钟，可以来感受一下到底哪边不一样。哎，你还放了黑木耳？对呀，有3种菇，猴头菇，对，紫云菇在这边。这个紫云菇看起来好像平常我们就是买得到的那，对，就它，口感会完全不一样。真的吗？真的。最重要是汤头。哦。甜的。没有人家在盛就喝了吧？你要讲到汤头啊，我听到 keyword 就要开始动作啊。猴头菇对不对？对，好的。没有苦味。苦味还是苦味？因为很多干燥之后，很多人不喜欢吃，就是因为它有带点苦味。所以猴头菇应该是近几年来很多吃素的人非常喜欢。没错。跟干燥发出来的完全不一样。但我很期待那3分钟。紫云菇，对不对？比较像鲍鱼菇。对，可是它比鲍鱼菇在脆口感更好一点。对。哦。秋鱼菇比较软一点。3分钟了哦。对，3分钟。哎呦。手感不一样哦。哎呦。里面是实心的嘞。对啊。好，3分钟哦。3分钟计时不是3分钟限时把它吃完，其实差不多。限时跟计时不一样。我们就清煮吗还是什么？蛮甜的，吓一跳的甜，那有个香气。你现在喝喝看。这个吗？对，你现在喝喝看。你猜是哪一个？这个应该紫云菇吧？对，好厉害，它的甜度出来了。怎么会是甜的？因为我下了盐，有什么都没下。味道就很够了耶。对哦。怎样？现在1分钟，快准备哦。其实应该熟了。熟了，你就3分钟哎。它看起来是熟的。你有把它切片，对不对？对。紫云菇是熟了啦。对，紫云菇。那我先来试紫云菇。3分钟好吃。那个脆口感，跟它菇的鲜味都还在里面。对。越咬越香。好吃。有像鲍鱼吗？对，就是这个味道。它已经熟了，对不对？如果说你去吃的是干燥的猴头菇，泡发做下去煮汤，如果说那个味道是你熟悉的味道的话，这个没有那个味道，零。对，没有那个猴头菇有时候，因为我说真的，我跟你说实话好了，因为我们之前在料理节目有说要做猴头菇，发了之后一吃，
我把它做成西式，我吃了其实还那时候还蛮失望，我就觉得它就是一个很特殊的潮味，下次试试闷闷的，好不好？对啊，新鲜的。但我觉得这个，我没有，我现在就要试啦。我现在这个试完之后，我现在要来煎啦，3分钟啦。哎，我说真的，很多人在煮菇这件事情，大家会认为说，你煮越久，菇的味道释放到汤里面，对不对？大家觉得越甜。对。当然，你要取汤，你可能用那个方法。但你如果吃到菇本身它的营养也好，或者吃到它真正菇所释放出来那个这种最鲜充满爆发力蕴藏这个力量的话，我觉得3分钟就够。我们现在来做另外一种吃法。好，菇类的东西哦，说真的，我非常喜欢煎它，煎完之后再炒，是不是煎的香气会不一样？完全不同。都有。好干煎哦。我会先干烙，哦，香气就出来了。哦，香哎！猴头菇的味道呈现出来不太一样。你有这样煎过吗？没有，我根本没有吃过新鲜的猴头菇。新鲜猴头菇要吃其实不难，不简单呢。你现在闻看，它有一个猴头菇独特的香味。好像那个怎么会？我觉得像那个吐司面包。吐司面包，你是看长相觉得像？没有，它真的有一个吐司面包的那个香甜的味道，很香，我蛮喜欢这个味道的。而且我相信这个猴头菇它待会吸那个水或吸油的能力非常好。哎，没错没错。对。所以它待会就会吸到满满的那个橄榄油跟蒜香，那就很简单，来橄榄油下，哇，好香啊！盐、蒜头，再香菜点。好香哦！如果要辣，可以再加辣，但我没有放辣，我觉得够。超好吃。好甜哦。又香，然后又有鲜甜的汁。这个我一直很好奇。紫云菇。真的一定要推紫云菇。紫云菇好吃，很值得。这个最主要是任何的菇类，它的多糖比都非常好。对不对？特别高。我们有时候遇到猴头菇，大家都会怕，怕那味道。但我现在有可能买到宅配，然后是新鲜的。有。是不是？讲在最厉后。我觉得吃东西它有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当你心中认为它对你身体好，它就真的会对你好。是啊，没错，对不对？没错。多去试试，尝试一下。你有时间，你熬久一点，喝它的汤。这个3分钟，嗑光。3分钟的话，你也可以试试看，因为只煮3分钟就给你意想不到的。对啊，对不对？这个家里要宴客的时候干嘛？你可以炒一炒。一般我们常吃的猴头菇啊，都是从干货泡发开的。这次啊，让我们在桃园大溪遇见这新鲜的猴头菇，还是头一遭，在味觉跟口感上都让我长了知识啊。而这超乎意外的美味啊，更是带来满满的营养。食物带来的不只是对身体的好处，最重要的是舌尖上的美味所带来的快乐与满足啊。今天这一顿就叫养心啦。我们做了一整集的养生了，对不对？现在是养心，你看。疗愈了。对。好，那叔叔就麻烦你。好，首先考虑了，那因为它养育差不多要80天，那现在我们现在这个酥脆的鸭饼皮的汤汁都一直在里面。对啊，宜兰的樱桃鸭现在真的很没出息。你边在那边切，我讲你那个鸭油在流的同时啊，我嘴巴里面的口水跟它流的量不会输给他。我坐在这边很近嘛，一直听到那个。最主要我们这边有搭配这个苹果卷，苹果还有麻糬，因为我们桃园是多元化的族群，那有客家、闽南，然后新年住民。好，来试试看，试试看哈。我喜欢那个鸭油跟苹果的清爽，麻糬做一个很暧昧的口感，还有点类似像 cream cheese。但是 cream cheese 进来的话，会把味道全部都压掉。加上它是留着。来，再搭配吃一下啊！你看偷偷的那个麻糬还没包了，而且里面还有那个，你有吃到 wasabi 吗？有少许 wasabi。对啊，我觉得那个很惊艳呢。你看我们手感的都呈现不是很圆形，但是也很 Q 弹。它等一下包这个它很 Q 弹，有面香味。因为我曾经代表公司集团去北京王府井希尔顿这边，我们两岸有交流，我们把精髓的带回来，
那我因为我有2次的因缘机会去那边跟他交流，所以我坚持就用那个烤鸭的方式来就是服务，对，服务桃园的地区的部分。哎，这是好的烤鸭，烤出来只是鸭要烹的。对不对？对，刚刚看他拿出来这么烹，你就知道它已经蕴含了任何的水分，有没有？就好像那个赛跑前那个枪声还没响，有没有？里面汤汁跃跃欲试，想往面喷，有没有？我半干净来走。静静，请教一下，你的烤鸭里面是不包鸭皮哦？不是包肉皮，放在这边多层次的感觉去吃。然后你们慢慢品尝我们烤鸭，其貌不扬的四季豆很自豪，你可以尝尝看，其貌不扬，但是口碑简单，你吃烤鸭刚好很搭。它那个干椒香味，那个椒香味，椒香味都出来。好搭哦。这个就是天然的那个南瓜哦，还有加一些竹炭粉。它就产生颜色很微妙微俏的这种感觉，然后搭配，因为就食材跟地缘的文化，就是客家人的素材，梅干菜，梅干菜，因为我们是纯粹手工自己做的挂包，南瓜味道很重，炭味也重，不肥，不觉得肥了，因为女生看到那个3层就会怕的，但是吃起来不会。但是我说真的，如果你真是一个真心爱挂包，它就是要肥。但你们的肉挑得好，你可以明显看到肥瘦比刚好5比5。这什么？这个是胡椒炖鸡锅，它的技法我们去改良，用姜的菜炖焖味烧都熬浓汤，所以把胡椒味的味道都把它提升出来，更精髓。香菜的本身的汤头是浓而不腻，就像那个腌笃鲜。对，对，这个汤好，这个汤好，对，很浓郁，而且它本身的胡椒的味道有带出来，有，就是手做的豆花，现冲豆花，对，它连道具都很传统。个人我最爱什么的？什么？加麻辣。哎呦喂！我这样讲不知道该怎么，你们干脆就摆在那门口卖豆花，很厉害。对呀，这个很滑嫩，现点现冲，让客人惊讶。这个应该是我近期吃豆花我觉得最好吃的。口感好好。豆花嫩就嫩了，这不在话下。它的糖水熬的很好，有一点桂花感，我自己吃到有点桂花感。然后最主要是它的红豆也好，绿豆也好，跟那个花生，这是绵，对。还是带点口感，有，对不对？对，做的广，这有一件事情很重要，广也要等于好吃。对，然后我做的广，然后做的是不像不行，对，每一道在桌上道都不行，到底，对不对？这边这么多的，你最喜欢哪一个？苹果，这我喜欢。你喜欢哪一个？我都喜欢。你这很会挖洞给人家，你不能因为我只来录1集，然后你就这样对我。哎呦，张阿本不好意思呢，我们这么熟了，开个小玩笑咩？今天走访桃园这个融合多元文化的城镇，其实也蕴藏着非常多鲜为人知的农产好物啊，每一样都是饮食界的翘楚。有机会到桃园探索一下，你就能知道哎呦，这下面对你较好啦。喜欢詹姆斯出走料理的朋友，记得按赞、分享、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哦。